如果你看到一个大家伙蹲在你面前，请先别害怕，因为他只是饿了在等鱼吃。虽然他的脚边放着一整筐鱼，但他并没有直接吃，而是等摊主把不要的边角料给他，他才会大口的吃起来。其实这是一只南美海狮，它的体重能达到800多斤，它几乎每天都会上安来市场找吃的，但是不管多饿，它都不会偷鱼吃。没人喂它时，它就会安静地蹲在那里等，因为它的听话乖巧，所以当地人都认识它。当摊主心情好的时候，就会赏给它一点肉吃。但当地的狗看到它吃肉却非常嫉妒，有时它还会爬上渔船上要吃的。如果你摸它，它还会眨眨眼回应你。吃饱后，它就会躺在船上睡大觉，就算被船主人叫醒，它也不会生气，还以为你又要给它吃的。如果没有吃的，它就会接着睡觉。